有硬加，啊你145了，你还在硬加到150哦。加油站员工狂擦油孔，因为加油加到喷出来，边擦边道歉。它是不会溢出来的。不是，重点是为什么要硬加？车主超气，明明加满，为何硬加还加过头？颇网怒轰，不会加油就不要当加油员工。不好意思，我们的疏失啊，对不对？重点不是你们的疏失，重点是你们员工训练没有训练好吧？硬要加呢？新闻已经报过一次，你们要再报一次吗？语气咄咄逼人，车主加油喷出来，反遭网友狂轰。车主太嚣张，不就破车一辆，擦一擦就好了，没必要得理不饶人，凑个整数，少带5块，怕尴尬，不爽就去自助。也有人说不应该先问要不要加吗？说话难听，但应该算是事实吧。袁波怒回说，他在意的是怎么是主管来认错，员工不应该自己道歉，基本教育都不会了吗？没小心，没紧啦，我拢原谅伊啦，都辛苦诶，帅哥，赶紧。他跳停之后分99、98，然后他再多按几下，让他变100。有时候是加太快，加油跳停还继续加到喷出来，少量溢出可能会伤车体塑胶或烤漆，就怕油漏太多不小心引燃。如果漏油太大量啊，导致下面如果是点火系统的话，可能会引起火烧车。踏板过去它会回收到油桶里面。加油加出一肚子火，员工疏失，但车主也得理不饶人，沟通不良酿口角冲突。你没有硬加，啊你145了，你还在硬加到150哦。记者赖冠章台南报道。